家好，我是梁。今天又是一个蓝天白云的好天气。看肉肉啦，今天我们就来聊聊如何浇水。有新的粉丝朋友，希望我可以仔细的说明一下多肉浇水到底要怎么浇才正确。那因为多肉浇水依个人环境品种还有你使用的介质不同，浇水的次数频率跟量的大小都不同。那我就简单以我的状况来跟大家说明。这一集我们就先来说叶片，这个叶肤的叶片怎么浇水。首先刚拔下来的叶片呢，我都会先放在阴凉处晾干，像我现在目前放的就是室内，然后窗户旁边。然后这个呢，我下面放发泡炼石，其实这有点实验性，然后有时候在里面会撒一些水。可是你看这个白凤，它真的非常不容易叶肤，它真的很容易这样子，这些就都不行，都挂掉了，就要捡起来。刚扒下来的这些叶片呢，我都会在上面写上日期，然后写上是什么东西的叶片，然后这样摆着让它自然发根。那因为这种天气非常不容易，所以你看只要有这种坏掉的你就要挑起来丢掉。然后呢放着放着放，通常大概两个礼拜左右它就会像这样发点小芽，发点小芽长根，我就会把它放在这里面。那像这一些叶片已经放超过三个礼拜或者是四个礼拜了，这些是可爱玫瑰，然后这个是那个之前挂掉的那个芙蓉雪莲的叶片，都已经超过一个月了，我就会把它拿到外面来，让它每天可以照受到一点阳光。然后呢会在叶片上喷水，那多久喷一次呢？因为现在天气都很热嘛，所以我大概都这样喷，把它喷湿，每天都要喷，这么热天气一定每天都要喷，大概喷到这种程度。什么时间喷呢？太阳下山后，像现在大概5:40了。然后你看，给你们看它有几个已经开始，你看有一点点小芽了，看看。然后像这样就是已经稍微在长小芽了，这些都已经超过一个月。这个叶片我就是这样喷水的。那至于这些比较大的可爱玫瑰，我大概就也是这样喷。那这些可爱玫瑰呢，我大概两三天喷一次，喷到它的盆土表面这样湿湿的，这样来回大概要喷个5-6次。就喷到这个盆土这样为湿就行了。浇水是很辛苦的一件事啊。这个就是这种小小苗。至于这些刚长根，长小小根的，
我也是大概每天都喷一下水。看，这个小小的，这个小小的，这些都种了好久。尤其是这个粉红色的，这是 Debbie， 它好久好久才发芽，但是最后有发芽出来，我好开心哦！你看，长成这样。然后这个是，就是长得跟紫乐很像的，你看，也发芽了，好开心呐！这个都是每天也是一样，喷一些水就可以了。然后它天气太热了，所以我暂时还没有把它们放到外面，还是在里面先这样养着，因为毕竟才刚发小芽，如果直接照射到阳光太强的话，它就会整个焦掉，那就辛苦努力就会毁于一旦哦。这些就是叶片发芽成小苗的养护浇水。好了，这个叶片到这个小小苗它的浇水，我们就分享到这里咯。欢迎评论点赞，还有别忘了订阅哦。我们下个视频见咯，拜拜。